点陪点到了3个不太像是本地人的陪伴。안녕하세요，晚上好，这里是优米的好思密达。こんにちは，这里是优米的干你杠，希望可以陪到你。Hello，good evening，my name is 小东 ，nice to meet you。队友，我是高手，我要当比帽。听懂掌声。队友，我都根本进不去啊，队友思密达。完了呀，有 OPPO A5，那不就败了吗？完了 ，Hello， 猫你们 OPPO A5 发力了 ，OPPO A5 发力了。猫你们不是 OPPO A5 吗？怎么推出来这么快？我说，我们那个 Made in 美国的那个15 Pro Max 还没推出来，这猫你妹的 OPPO A5 都推出来了，还得是国产机。猫你妹，还回来吃饭了。完了，猫你妹还回来吃饭了。没事的，没事的，没事。猫你妹一看就，这猫你妹一看就知道不回来吃饭了。Hello， 你妹来，用那一招。怎么越走越远了 ？No， 哦对，哦 no。可以传4号，传不到的话。Yes， 啊 no，yes。别 yes 了，快抢 ！No， 看看你后面的。我的乖，我去！你再看看你后面的，完了。再看看你后面的，我就什么时候都爱想你再看看你后面的。当我去了一趟盲盒店，你妹刚刚去花点 money， 应该是。你妹你不过了，你妹你这样花家要散了。哎，我动到别人蛋糕了，我动了的鸡肉卷、蛋糕、烤肉、火锅、汉堡。走嘎！不是，我们都没传啊，我没传啊。那好吧，那我去死了，队友。没想到你这么无私奉献，队友。哇！完了，队友，他下面他踩到雷了。你妹 follow me， 你妹 follow me。还走太空步呢。再走猫耶步，猫耶。高手终究是高手，毋庸置疑。猫耶。没有机会给我表现，没有机会能告白一遍。一点点暧昧，种颗豆子开在春天。杀了。啥呀？猫耶！